讲真的，买药本身也是蛮贵的嘛。如果是我没有参加这个，我不只是要吃药嘛了，我还要面对很多病，一天吃是2粒啦。刚开始我人就感觉到有问题这样啊，全身痒，所以后来知道原来是这些东西会引起。我看到你讲很 convince 啊，我要 try 看啊，so why not？ 这样子你才会很积极的去做。如果我有心要减的话，最重要对得起自己啊。所以我3个月去做就拿到6咯，过后Dr. 梁就叫我直接停到完咯。过后我去医院，我拿到5.2，这样身体会比较好咯，没有痛，没有发炎咯，比较好睡咯。而且我太太讲，我现在晚上连 stoning 都没有了，可能瘦下来了。我的体脂降到大概15%吧，不会很难，不会很难。对啊，因为我有时候会出国啦，我都可以啊 ，OK 啊，没有问题啊，Dr. 梁也 OK 啊。最重要是有问必答咯。然后 Jasmine 问他会 reply 我了，是的。讲真的，买药本身也是蛮贵的嘛。如果是我没有参加这个，我不只是要吃药嘛了，我还要面对很多病。谢谢 Dr. Julie 帮我逆转血糖，然后我现在已不需要吃药。联系我们领取免费线上饮食课，先到先得。